1、2、3、4。爱你若梦醒，梦中的过去，如今只剩孤单面对自己。人生一出戏，问阮演啥物？只有悲伤，慢慢演落去。到落尾，无人知影阮命生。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是林良欢小姐演唱的《望月问天星》。这首歌作词作曲是张燕青老师，这是一首D大调4拍子的歌曲啊。那它的速度呢是68。我们来看这首歌，1、2，这是它的速度。来，第一个音，咪嗦嗦咪咪瑞哆哆啦。咪嗦嗦咪咪瑞哆哆啦，我们看一下爱丽爱丽这一拍呢咪嗦嗦咪有4个音后面呢这个也是一拍咪瑞瑞哆，不过它的第一个音被前面连接线连走啦所以后面等于第一拍呢这个前面的这个咪嗦嗦咪的这个咪要拉长后面这一拍呢我们只唱3个音，第一个音不用唱，因为被前面连走了还有网庆的庆，请注意它是前短后长。咪嗦嗦咪咪瑞哆哆啦，爱你那网庆，爱你那梦醒，啦咪咪嗦嗦咪瑞瑞，啦咪咪嗦嗦咪瑞瑞，梦中的过去，梦中的过去，哆瑞啦嗦啦嗦咪瑞咪，哆瑞咪哆啦2、3，哆瑞嗦啦嗦，哆瑞啦嗦啦嗦。咪瑞咪哆瑞哆瑞哆啦啦，如今只剩孤单面对自己。我们看到很多的字它都有2个的音，比如说第一句爱意你那梦醒爱你那梦醒，再下去梦中的过去，后面的这个音呢，都要把前面那个字前面这个字的韵母的那个韵脚给它唱出来。梦中的过去，梦中的过去，这个不管它有几个音，这个音都要拉出来梦中的过去，如今只剩孤单面对自己，只剩孤单面对自己，有没有来，我们从头。爱你那梦醒，梦中的过去，如今只剩孤单面对自己。2、3、4，咪嗦嗦啦嗦咪2，啦咪咪嗦嗦咪瑞瑞，咪嗦嗦啦嗦咪2，啦咪咪嗦嗦咪瑞瑞。人生一出戏，人生一出戏，问阮演啥物？这个什么的神呢？嗦咪瑞，问阮演啥物？人生一出戏2。问阮演啥物？咪瑞咪嗦，啦啦啦啦嗦啦嗦咪嗦咪，咪瑞咪嗦，
啦啦啦啦，嗦啦嗦咪嗦咪咪，咪嗦咪咪，啦啦啦啦，嗦啦嗦咪嗦咪咪，啦啦啦啦，嗦啦嗦咪嗦咪咪，慢慢啊演落去，慢慢啊演落去。哎，来，从基舞这里来。只有悲伤慢慢啊演落去，人生一出戏，人生一出戏，问阮演啥物？只有悲伤慢慢啊演落去，咪嗦嗦咪瑞哆瑞咪嗦瑞哆啦哆啦啦。咪嗦嗦咪瑞哆瑞咪嗦瑞哆啦哆啦啦，到落尾无人知影阮命生，到落尾无人知影阮命生。到这里呢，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来把主歌连起来哦，请注意这些绿色的字的题型哈，这是每一个前面上面这些字的韵母哈，它的韵脚，请在它如果有2个音或者3个音的时候，这个韵脚要带出来哈。来，从头。爱你那梦醒，梦中的过去，如今只剩孤单面对自己。人生一出戏，问阮演啥物？只有悲伤慢慢啊演落去，到落尾无人知影阮命生。好，接下来副歌。副歌呢，第一个字立啊，不过它是后半拍下歌来，啦啦啦嗦啦啦哆啦嗦咪，再来一次，1、2、3，啦啦啦嗦啦啦哆啦嗦咪，你将我的心圈起来是闭口音哦，你跟这个第一个字立跟第2个字将他们要跳高8度低音的拉到中音的拉。你将我的心上甲脆，要把它切断不要粘要把它切断。你将我的心上甲脆，拉哆瑞咪瑞，拉哆瑞咪瑞。哆啦啦哆瑞咪瑞哆啦，偏偏又为你啉甲醉，偏偏又为你啉甲醉，啦哆瑞咪嗦啦嗦咪咪，啦哆瑞咪嗦啦嗦咪咪，不知路要对倒去，不知路要对倒去。好，我们重复歌。你将我的心上甲脆，偏偏又为你啉甲醉，不知路要对倒去。咪嗦咪瑞哆啦嗦啦，咪嗦咪瑞哆啦嗦啦，心痛才有药医。心是闭口音，请要。我们读完心这个字的时候，注意一下，你的上下嘴唇是闭起来的哈。顶头这句嘛是同款，你将我的心上甲脆，偏偏又为你啉。来，大家念一下这个啉，对，啉也是闭口音哈，知也是闭口音哈，请要注意一下。我们从这个心痛才有药医，心痛才有药医。那这个那呢诺这是后半拍，心痛才有药医。那这个拉后半拍，咪嗦咪瑞哆啦嗦啦2，拉这个后半拍那
我们从这个拉来接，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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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这个啦啦啦这个3个1个2个3个4个5个拉都要拉出来连这个低的就6个哦。啦啦啦啦啦啦哆啦嗦咪，来，我们来把这一句这么多拉的音，这一句呢来唱一下。啦啦啦啦啦啦哆啦嗦咪，有歌啦啦哆，这个是2头短中间长，那我们怎么唱呢？啦啦哆，啦啦哆，啦啦靠近一点然后这个拉要拉一拍，然后再一个哆啦啦啦啦啦啦哆啦嗦咪，那看见阮又个水水水，啦啦哆啦嗦咪。所以这边呢，又个水水水，好来，那看见阮又个水水水，啦哆瑞瑞瑞瑞瑞咪瑞哆啦，啦哆瑞瑞瑞瑞瑞咪瑞哆啦，啦哆瑞瑞瑞瑞瑞咪瑞哆啦，希望你唔通搁再搁甜，希望你唔通搁再搁甜，搁再搁再唔通搁再搁甜，搁再要快这个再有半拍，然后再后面一个咪。希望你唔通搁再搁甜，啦哆咪嗦嗦，啦哆咪啦哆瑞咪，啦哆瑞咪没有，这个是咪不过呢，它有一个转音瑞，等一下要带进来。啦哆咪嗦啦嗦咪啦，啦哆咪嗦嗦咪啦，再一次，啦哆咪嗦嗦咪啦。夜夜望月那问天，夜夜望月那问天，夜夜望月那问天夜夜望月那问天。好，来，我们从这个那看见来。那看见阮又个水水水，希望你唔通搁再搁甜，夜夜望月那问天，嗦啦啦哆啦哆啦嗦咪，嗦啦啦哆啦哆啦嗦咪，为何阮的爱？这个 A 呢 A 这么多音呢来数一下，几个？3个。嗦啦啦哆啦哆啦嗦咪，为何阮的爱？为何阮的爱？咪嗦咪瑞，嗦咪咪瑞咪，咪嗦咪瑞，嗦咪咪瑞哩。为何？为何阮的爱总是半冰星？嗦咪咪瑞咪，半冰星，半冰星，痴情的痴啦，半冰星。为何阮的爱总是半冰星？咪瑞哆啦哆啦，咪瑞哆啦哆啦，半冰星。来，为何？为何阮的爱总是半冰星？半冰星，1、2、3，来，赶快按为何来？为何阮的爱总是半冰星？半冰星，咪嗦嗦。咪嗦嗦嗦啦嗦咪，咪嗦嗦咪嗦半拍，嗦半拍，咪嗦嗦嗦啦嗦咪，啦咪咪嗦嗦咪咪瑞，咪嗦嗦嗦啦嗦咪，啦咪咪嗦嗦咪咪瑞，爱阮一出戏，爱阮一出戏，
问你演啥物？问你演啥物？爱阮一出戏。问你演啥物？哆来来咪，哆来来咪。无情人，无情人，咪嗦嗦咪咪嗦咪咪拉西拉嗦拉，二三四，咪嗦嗦咪拉西拉嗦拉，二三四，甘珠定伫阮心边，甘珠定伫阮心边，二三四，阮前面也有阮啊，这里呢我标注了，提醒大家呢，这个阮呢要准备一个呜的口型啊，嘴巴尖尖的，然后要发一个呜的这个声音，呜呜呜呜啊，后面读一个问啊，来准备好，呜，嘴巴尖尖啊，来问。问，这样这个字才有读完整哈。问呢有好几个字，我都有框起来提醒大家哈，请大家看到这个问字的时候呢，一定要问啊，这样这个字才有读完整啊，才不会变作问，不对呢，问不是问哈，来。我们唱到这里呢，第一遍就唱完了。接下来间奏5小节，然后反复啊，反复从哪里呢？如果爱你那忘记，好，继续唱，唱到这个爱阮一出戏，问你演啥物？无情人甘注定伫阮心。刚刚我们唱边的这个呢，这个是高帽子1，我们就跳过了。第二遍，请唱高帽子2的这样，甘注定伫阮心边，二三四，接下去还有拉哆拉嗦咪，我已经忘了音高了，来我抓一下，拉哆拉嗦咪，拉咪咪嗦嗦咪咪瑞。人生一出戏，人生一拉哆拉，人生一出戏，请把这个转音给它带进来啊！人生一出戏，问阮演啥物？起起啦啦嗦啦啦啦嗦嗦啦，痴情人。痴情人，啦啦嗦嗦啦，啦哆啦嗦咪，二啦咪咪嗦嗦咪咪瑞，啦啦嗦啦，啦啦嗦嗦啦，嗦瑞哆哆瑞哆啦，二三四，来，我们唱高帽子2，来，这个无哆瑞瑞咪，无情人甘注定伫阮身边，二三四，人生一出戏，问阮演啥物？痴情人，刚刚呢是哆瑞咪，现在是啦啦啦嗦嗦啦，痴情人甘注定是阮命生，痴情人甘注定是阮命生，啦啦嗦嗦啦，嗦瑞哆哆瑞哆啦，二三这样这首歌2遍就唱完了。我们刚刚第一遍唱过了，对不对啊？来，我们来唱第2遍，反复第2遍啊，这里边要反复的。第2遍在哪里？从头来，我来选一下音。爱来。爱你若忘醒，梦中的过去，如今只剩孤单面对自己。二三四，
人生一出题，问阮演啥物？只有悲伤，慢慢啊演落去，到落尾，无人知影阮命生。你将我的心伤甲碎碎碎，偏偏又为你啉甲醉醉醉，毋知路要对倒去，心痛才有药医。若看见阮又搁碎碎碎，希望你毋通搁再孤孤甜，夜夜梦过若问天，为何阮的爱？总是半冰星，半冰圆。爱阮一出题，问你演啥物？无情人，甘注定伫阮身边。2、3、4，人生一出题。问阮演啥物？痴情人，甘注定是阮命生。唱到这里呢，就唱完了哈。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林良欢演唱的《望月问天星》，希望大家喜欢啊！欢迎大家到影片下方资讯栏的连结的地方呢，有连结林良欢小姐的 MV。先来去听一下张燕青老师的作品，林良欢的演唱，再回来学这首歌更有 feel 更觉得很有味道好，今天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